来到河南郑州，来尝尝焖饼、荆芥拌黄瓜、绿豆沙，还有圆悠悠、牛肉丸子，这不太耐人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姐姐，咱们继续行走大运河。今儿个我俩来到了河南郑州，咱们来尝尝葛记焖饼。葛记原锅焖饼是38，好嘛，还真足蹦。原锅焖饼这量，看一下，我剥了一碟儿，看一下这焖饼啊，还挺有劲儿。这饼丝啊倍儿有嚼头，吃起来油韵油韵的。味道呢就是酱油香，还有这个油汤的香味儿，特别的鲜香。这个味道啊都焖进去了。这块又是瘦的。再看看这块，这块肥的更香，带一点点瘦的。再看看这块，坛子油的味道啊，确实香。关键里面就是加这个油汤，我跟你说啊，就这坛子油的这个油汤很关键。好嚼，嚯，还挺辣，辣把酸。我看网上有朋友说，他们家这个焖饼呢，就是相对比较油一些，就吃着会觉得腻。我觉得还好，反正我个人觉得啊，来吃的挺好，就看个人口味吧，对吧？如果他焖的时间不到位，这个味道呢就入的不够，反倒吃起来不香。这种他吃的就是这种油香油香的。荆芥拌黄瓜是18，看这荆芥，哇！这荆芥的香味啊很浓郁，就是类似薄荷香，然后呢类似柠檬香的这种味道，哎，我特别喜欢。加上麻酱还有这个蒜泥水，哎，吃的更香。来块黄瓜，好吃啊，然后它跟这个黄瓜一搭配呢，更清爽了。这道凉菜啊特别的清新，特别的清爽。蒸菜也是18，这里是茼蒿还有胡萝卜丝，看一下。蒸菜也挺好吃的，这不太耐人了吗？这里面呢加了一些这个酸汁儿，这个蒜香的味道呢很浓郁。茼蒿的蒸菜呢特别的清爽，胡萝卜丝的蒸菜看一下，胡萝卜丝的这种清甜，还有这个蒜香。红豆粥是5块，绿豆沙是6块。我点的是红豆粥，朋友点的是绿豆沙。绿豆沙呢是凉的，红豆粥呢是热的。朋友给我剥了一些绿豆沙，尝尝啊。这绿豆沙好喝啊，细细的、沙沙的、冰冰凉凉，倍儿凉身。它突出的是绿豆的本味，这甜度呢并不高，恰到好处。我给朋友也剥了一些红豆粥，颗粒饱满，看一下，尝红豆粥啊。红豆粥这红豆的颗粒呢饱满，吃起来呢沙沙的、细细的，等你喝起来呢也是香甜不腻的，也是突出就是食材的本味。红豆的香味呢很浓郁，挺好喝的。来瓣酸，就算吃也倍儿香，这不太好了吗？倍儿耐人儿。我俩一共消费了87。到了转天中午，咱们来尝尝圆悠悠。宋老三酥油老店，您好，来一份圆悠悠，再来一份牛肉丸子，来2个烧饼。付好了，好嘞，谢谢您。凭票取餐。您好，一份圆悠悠，还有牛肉丸子，然后牛肉丸子的汤要半碗就行，不要味精。好嘞。好，谢谢。我俩点了圆悠悠，还有牛肉丸子。圆悠悠是40，看一下，这是羊肉的。然后这牛肉丸子呢，要的是半碗的汤，牛肉丸子是25，烧饼是1块5一个。嘛是圆悠悠呢，就是羊肋条肉，整块的，煮好之后呢，切片，切完片之后呢，码碗里头放上一些香料，然后去蒸制，蒸好了之后就是圆悠悠，把圆悠悠扣在碗里面，然后再浇上羊肉汤就盛好了。根据个人口味，哎，加一些香菜。看看，朋友给我剥了一碗牛肉丸子，我给朋友也剥了一碗圆悠悠，先来口汤啊。这汤啊特别的鲜，后口呢带有一些这个清甜，羊肉的甜，还有这个香料复合的这个香味出来的甜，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咸淡口刚刚好，并不重。这个汤，这羊肉的香味很浓郁，但是呢浓而不腻，香而不散。看看多耐人。这羊肉啊特别软烂，吃的很香，连瘦带肥，它突出的就是食材本身的香味。然后还有一些葱香，一些这个大料香，还有这个花椒香，这种复合的香料香，确实好吃，确实好吃。这烧饼应该是给它掰成小块放里面泡着吃。我先尝尝啊。
哇，这烧饼啊，还挺有嚼头，就是纯粹的面香，同时有这个香料的香味儿，还挺香的吃的。掰里泡着吃，这不太耐人了吗？泡泡。藏在牛肉丸子，牛肉丸子是炸的，泡在汤里面吸收了汤汁儿，挺香软的，吃着挺香的，比较突出香料味儿，同时有牛肉香，挺好。牛肉丸子的调馅可能应该是牛油、鸡蛋、淀粉还有姜等香料调制的。这点也掰里，这烧饼泡着吃更香，吸饱了汤汁儿。再看看多耐人。吃完了挺好，您了觉得如何呢？如果您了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留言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爱你哟，棒棒哒！